那寡菜拿，菜拿来的个小车车，去带巧虎去。你搁一边个个巧虎笑笑。搁个巧虎笑笑。我们再把这个录影带献给阿姨哈，献给通宵阿姨，就谢谢阿姨。没有，没有拍到。对呀、啊，你要给巧虎笑笑。谢谢。谢谢。梦幻男，你在干嘛？谢谢你，我谢谢你。爸爸。你要不要去买东西，丹尼尔？走，买东西，带巧虎去买东西。你个笑笑。你女儿来啦，来家好不好？你给弟弟拍巧虎哦。哦，谢谢。谢谢。我谢谢你，我谢谢你，谢谢你。你的鞋鞋刚好像在里面哈。谢谢你，谢谢你。你穿鞋啊？你要帮巧虎穿鞋啊，还是你自己穿？你把巧虎坐在屁股下面呢、啊？我们要洗澡，还要穿鞋鞋，那爸爸帮巧虎穿。那一只脚呢？另外一双，另外一只。等一下，在那边。穿鞋鞋。巧虎鞋穿袂掉啦，丁娘。你看，巧虎已经卡已经有一双啊，丁娘。啊，爸爸帮你弄。啊？好，去，好，走。哇，巧虎掉了！鞋掉了是不是？鞋掉了是不是？好好，鞋帮忙，鞋帮忙啊！妈妈跟他没法动、嗯，还是你要自己穿？那我帮你收起来，我帮你拿好不好？我帮你拿啊。好好，拿着，带着。OK， 带着，好。拜拜，好。好啊，巧虎嘞，巧虎嘞，巧虎在家。喂，天鸟，你不要的乖乖了。犹豫，不知道要带巧虎还是要鞋。来，妈妈想办法帮你穿呢、啊。嗯。
那给它塞满，真的是。来，宝宝看看。哦，你看巧虎的表情怎么这么严肃？对巧虎怎么这么好？阿姨看了一定是会觉得很感动的。爸爸帮巧虎穿鞋鞋，啊，还是掉了哈。坚持要爸爸帮他穿上，把他自己的鞋穿在巧虎身上哦，哇，哇，他不会掉了，宝宝好厉害！开始研究为什么不会掉下来了。你才好笑啊，囝！啊？够别提家己。无。好啦，卖钱，巧虎卖钱啦。嗯。啊！哈哈哈！最好把巧虎丢掉。